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Sophie，欢迎回来。上一个视频呢，我给大家做了2017年我最喜欢、最常用的包包。那今天呢，要给大家分享的是2017年我用的最少的包包了。首先第一个包包呢，就是 Gucci 的 Marmont Mini Camera Bag。那这个包包呢，是在我当时的一个 Pink Shopping Haul 里边分享过了。那段时间呢，我真的是中了粉色的魔了，一看见粉色就走不动路。我看到这个粉色的包包，自然要拔草了。颜色是非常非常漂亮的裸粉色呢，我现在看着它，真的就是超级喜欢、超级心水的颜色。但是这个颜色呢，也非常不耐脏，因为它的背面呢也是这种粉色的，用起来也要非常小心，因为你怕深色的衣服穿上去会给它染色嘛。那我2017年有了第二个宝宝，有了2个小孩之后呢，其实出门很多都是 casual 的 dressing， 比如说我穿牛仔裤的机会非常多，那穿牛仔裤呢就不可能背这个包，所以这个包呢到现在我只是穿一些裙子啊，或者是浅色的裤子才能背这个包，那它的利用率呢也比较低，但我到现在对这种粉嫩的颜色还是没有抵抗力，所以我希望我在2018年春夏季会多多的宠幸它的。下面一个我2017年很少使用的包呢，就是 Chanel 的 Boy Bag 我知道我说到这句话的时候，我的心真的是滴血，因为这个包的价格真的不算便宜。还记得我2017年的那个开箱视频吗？那这个包是去年我送给自己的生日礼物，属于一见钟情的款式，找了很久。那开箱之后呢，也超级喜欢。它属于非常惊艳的款式，既有Chanel Classic Design， 然后又有一些这种小的链条装饰的细节，我觉得非常非常的漂亮。但是我现在想起来，我2017年真的很少使用它。原因呢，第一呢，就是因为它比较贵嘛，所以我用它也比较小心。那除非有那种比较 special event 啊，或者是 going out，我一般不会去想用这个包，因为怕把它划伤。第二个呢，就是这个 Boy Bag 算是我 Chanel Collection 里边比较沉的包了。那我自从入了 Chanel 的 Mini 呢，我觉得太轻便太好用了，所以就把这个 Boy Bag 就置之一边了。那还有一个原因呢，就是跟 lifestyle 有关，因为毕竟我是2017年刚刚生了2宝，那有了2个小孩之后呢，你就会想用一些 hands free 啊，有多种背法的，或者容量比较大的、自重比较轻的包。那这个 Boy Bag 呢，对于我来说就过于隆重了，所以我用的机会要比较少一点。那我希望我在2018年会多多宠幸它，因为毕竟特别喜欢它的风格，而且它也是Chanel经典中的经典。下面要分享的包包呢是Givenchy Mini Antigona Bag。那这个包包呢，其实在我之前的好几个视频里给大家推荐过很多遍了，属于非常经典的款式。那我2017年真的是比较少的用它呢，我觉得主要是跟我的 lifestyle 有关。其实我2016年用它还比较多，因为它的这个包设计比较正式，而且别看它是 mini size， 装的容量还比较大，所以我在2016年不管是上班通勤啊，还是短途旅游啊，用它都比较多。但是2017年呢，因为我有了2宝，所以带着宝宝真的不太方便带这种方方正正有棱有角的包，一是怕呢撞到小朋友，第二呢是因为带着小朋友嘛，包包用起来比较糙，那我也担心把这个光滑的皮质膜损坏，所以2017年呢我用的比较少。那今年呢，等宝宝比较大一点呢，我应该就会经常背这个包的。好，最后一个包呢，就是来自 Staud 的水桶包。那 Staud 这个品牌呢，不算是 luxury brand， 算是一个小众品牌了。这个包真的是非常适合凹造型，拍照什么的超级上相。但是在使用方面呢，我觉得实用性会差了一点。首先，这个包是比较硬挺 structure 的，包括它的手柄也是这种硬的材质，所以呢，你在旅行的时候把它装到旅行箱里就非常占空间。第二个原因就是它的开合不太方便，虽然它里边带有这种抽绳的内袋设计，好像是可以把这个绳子拉紧，把它关紧，但是实际上呢，你把这个抽绳使劲把它关紧，它也关不紧，还是东西会露出来。然后打开的时候呢，也是要比较费劲的把它展开才能拿东西。所以我一般呢就是把它这样敞开的。那敞开的有一个问题，就是东西会掉出来。虽然呢，你可以装一个针织衫或者是丝巾盖在上面，但是在使用的方便性和防盗性方面呢，就差了一些。那综上几点原因，这个包在我2017年算是使用率比较低的包了。
好了，以上就是我2017年最少使用的包包了。那不知道大家在2017年最常用和最少用的包包是哪些呢？请留言告诉我吧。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的话，不要忘记给我点个赞和订阅我的频道哦。也请大家关注我的微信公众号搜搜有范儿和我的微博、小红书、Instagram。那我们下次见吧，拜拜。